欢迎各位收听安博足球快讯。根据葡萄牙媒体纪录报的报道，对于宾菲加的中场新星祖奥利维斯已经没有任何的质疑，将会有更多的球队因为求购祖奥利维斯而去骚扰宾菲加的。英超的曼联是密切关注这名球员表现的球会之一，坦哈格非常希望拥有这名19岁的中场新星。纪录报方面明确了解到，曼联在任何情况都不会放弃这位新晋葡萄牙国脚，这一点是通过他们不断观察得知的。在上星期，曼联方面再派出一名球探去观看祖奥利维斯的比赛。在该场葡超的重头大战宾菲加对阵士砵亭的比赛，祖奥利维斯是该战的明星，他在补时的阶段帮主队攻入攀平的一球，这个入球亦都是他本赛季首个入球，帮助宾菲加在该场赛事以2-1反胜士砵亭。曼联是第一批向这名球员发出信号的球会，但是他们绝不是唯一的一家。以及的祖云达斯亦都希望拥有这名宾菲加球员，但是就目前而言，针对祖奥利维斯的报价仍然未有出现在宾菲加主席雷哥斯达的面前。曼联方面很有可能会等待球会股份出售完成之后才作出决定。在上个月首次入选葡萄牙国家队的祖奥利维斯，在去年的夏天才被提拔上宾菲加一队，之后就同球会续约去到2028年。他目前受到一条1亿欧元解约金条款的保护，相信以曼联的财力，绝对有能力在不理会宾菲加意愿的情况下去启动这个条款的。我是阿斌，多谢各位收听。喜欢这条片的话就记得给 like， 还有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， 再 share 给你的朋友仔看。那我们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